足特别的吼，囡仔教用这个布袋戏啊，准备足久啊，这高雄的故事吼，看冰山。啊，咱欢迎张志峰老师、周静云老师，伊是剧本的，啊，伊是讲的啦吼，两个拢有参点吼，可能他好啊。伊是主要的迄个演者，所以这个布袋戏内底叫做头手。哦哦。啊，阮伫边仔帮忙的，我叫做二手电视的二手，吼。啊，通常头手咧，伊爱讲所有的话啦，吼。不过咧，有当时啊，有一寡话咧，需要安尼有人甲斗出声，啊来借着趣味，哦，这个二手的工作。民间风云短，山中有我条，世事如云烟，修真还本源。引得蓬莱线身实验，伫蓬莱仙岛这个福地洞天就修炼10000过1000冬，看尽凡尘如梦似幻，世人因迷伫七情六欲之中，可能人间拍拼无聊时。六道轮回何时休？即马营营无事，按算要来分游四海，真煞有机会找找有缘人，不茫会当找到有缘人，回深山修炼，共经大道，请了。看这山，山势灵秀，四周田园好过丰收，真是一个好所在。愿说会当伫遮找到有缘人，待我化作卖圆仔的老伙仔来试探人生，变。照着这个凡人的身体来做一个卖圆仔的人，开始来卖哦，来食圆仔，好食圆仔1碗1块，2碗2块。安尼我知啊，3碗3块。代志毋是你所想的这尔简单，我咧卖圆仔甲人较无共，足特别的，1碗1块，2碗2块，3碗免钱。大家嘛要食3碗。恁着看你捌报我买较济无？来1碗1块，2碗2块，3碗免钱，来咯！恁敢知影我是啥物人？我知，你是专门偷传球迄个人。哦。你嘛咪？我传了诶。恁若唔知我是啥物人，啊，你就表示你做无行情诶。来，我这个人若唔捌我，恁就是两种的人。
敢有影？好，讲互你目水手就好拍干，报，互你通一个，在下波头忝啊，波头，哦，安尼过来刺茶。臭你的头啦！什么叫波头？我是凤山县杨良忠，你鱼市义安的头人，无做波头，就是亲像即摆警察局顶安尼有大无？真大啦，啊，毋过形容出一个啊。了无你无看了写杨良忠？哦，杨良忠就是即摆做赢。逐天伫即个街头巷尾四界咧巡逻，查访是毋是违法的代志，这就是我的工课。今仔日听讲伫东门城外的山骹有一个老伙仔伫咧卖影，讲一碗1箍，2碗2箍，3碗免钱。阁有即款的怪事，我来甲看卖呢，是毋是咧骗人的？竟然有一款好康代，讲一碗1箍，2碗2箍，3碗免钱。较戆的嘛知影通食3碗。是啊是啊，这敢是真的？这个老伙仔是不是头壳拍尔？哦，你看来这个人已经排甲5碗4价，哦，看袂着尾流。听讲已经排甲东门城外，规庄头的人拢来食圆啊！这个老伙仔看起来敢若是外口的人呢，敢是咧做功德，莫想遐济啦。世间就是这个问题，咱毋只有这个好康的通叫。你看，我头天仔哪来啊？喂，你直接咧卖影，1碗1箍，2碗2箍，3碗免钱，敢是真的？是啊，真的啦，大人，你来食一碗，我请食。我土木人员呢，会使乌白红请，迄是违法的代志，诚多呢。等于我若叫伊来看，伊会穿较红，生扫到脸蛋，啊，伊就要来我洗头。1碗1箍，2碗2箍，3碗免钱，我就叫你拼的3碗免钱，来3碗，我大人请。我来3碗，阮小弟嘛要来3碗。阮阿妈行路较方便，伊也要来调甲包3碗。我要来买30碗，你买遐济要创啥？阮兜的人要食，恁兜的人要食，恁兜阁有遐济人？当然嘛有，我有5个某1个囝。佫教阮父母，你毋着咧拜，咱在乎遮济囡仔袂使讲迄到歹囡仔大细，我都讲毋对啦，一个某5个囝啦，你有搞无？你算嘛到9个尔，佫教阮兜迄只狗阿发啊，算做伙多10个，够贪心的呢，到你才知。天色渐渐暗啊，食影的人嘛拢看开啊。今仔日又搁是无看电视，几礼拜的人来食影，
大家拢叫三碗。啊，有缘人敢真正这尔歹找的。3个月后，东平这粒山的气价煞愈来愈大。啊，人生歹救，已经3个月啊，大家毋是，大家拢食3碗，也无人食2碗，也无人食2碗。搁加2天，若无人，若搁找无有缘人，我就准备要回山修炼咯。你甲看迄粒山咧，会愈来愈细粒，要边仔铁起咧，有看到无？看到这粒无？我来咯，四地逍遥，可过日，看牛食草是本质，有闲加减学夜笔，窥探天地的秘密。我叫阿明啊，因为善假无通读册，我这还内人的，我这2碗就够通食啦。我若大家拢食3碗，你煞无一人趁。囡仔兄，你无要搁考虑一下哦，3碗免钱呢。你若欠起来钱，会当去买汤仔呢。啊伯，阮2碗就有甲人食，啊我若叫3碗，你就无钱通趁呢。你个囡仔兄，你无钱通趁，敢会使？囡仔兄，你真正。退老伙仔考虑袂歹，完成有缘人已经找着咯。你敢无咧拜我做师？我教你明白天地道理。你若要我带你来，你带我来见恁父母。师傅在上受弟子4拜。好，我囡仔来，带我来见恁父母，定对我听。1个月后，往来散身来到平凉庄的街路。我是无。我是往来散身，为着要找有缘人。来看做袂赢的老伙仔，有缘人已经找着无？我准备要转来回神山修炼，要离开进前，这甲大家良心讲，你有看到迄粒剩半边的山无？爱去半边的山头走去倒位，你敢知？即阵。这站恁这样，就是用迄个山的山头所做的。这山头已经食咧恁的腹肚来咯。阮真要回。来，阿明，对我乱行。哎呦，我的肠都会结少啦，紧的敲电话叫医，送我来仙台病院，我去紧啦，紧的啦，医。回神山修炼，咱本局就到这，多谢大家的收看，下回有机会再会。我迄个仙呢，伊就要试探，伊要收徒弟，也毋是我袂收的哦，毋是再叫一个来讲哦，我要去，我要做个徒弟，伊就收哦。你爱看迄个人是毋是？迄个心是毋是足善良的？若无善良，伊嘛毋敢教的。吼，迄仙若练好咧，拢有功夫咧。
若拄着歹人吼，比如讲拄着像即马吼，台北遐有一寡姓蒋的，姓郭啊遐吼，伊就袂收伊做徒弟啊。这真袂使讲，我无讲名吼。山骹吼，山的骹吼，啊，着山骹遐吼，甲摆一个大个白圆啊。美音啊，有缘人，这吼，咱即马较无安尼咧讲，是有缘的人啦。啊，哦，啊，古早拢个演文言讲有缘人吼，啊有缘的人就是讲，有个机会会当斗阵出啊，吼，要练手刀也好，就是讲吼，是讲这个来读册，啊拄着好的老师，啊老师拄着好的学生，这种有缘人吼。来好所在，好所在，好所在，好的所在吼。来，笑不了。啊，原来是到这个吼，啊，像呢，咱小看小到这个是。好来，安尼，甲恁试看卖呢吼。好，哦，试看卖哦。这安尼看一摆，若真正会晓，迄就足厉害啊吼。好。来，这是啥？来，紧来来，会晓举手，一个人上这张，汉子好来，哎上这张摕三张嘛。有，你若摕三张就停咧换别人摕啊，无拢全部互我，有摕了了伊。那可以不？哦，警察，警察，哦，警察知影啦吼，警察你若毋知影的咧，你莫治安全无啊需要了。会练什么？在警察上。查警察，对。来这红来，咱即摆咱较食听的就是红来米，咱个食的米吼，红来米吼。啊，古早咧，有人讲咱即个所在真好吼，所以较早古早讲咱是迄个一个红来的仙山吼，红来吼，啊，所以咧，迄个就是表示一个好所在的意思啦吼，红来仙山吼，仙更大的所在吼，啊，个山即摆一块，那照讲起应该是咱的玉山啦吼，咱大山吼，啊，当然无即个名啦，这是民间的一个讲法啦吼。